老板看上咱的潮汕料汁了，非要带着我去卖跳跳虾。听说泰国有一种跳跳虾，每天坐着摩的出门。作为生腌艺术家，咱说啥也得去会会它。你们看，好像就是这个。我去，虾缸还真是架在摩托车上的。那我要是没理解错的话，他们这属于自驾游啊。对了，之前一直都吃潮汕口味，今天咱也尝尝当地人的吃法。先在碗里加入各种配料，再把跳跳虾放进去。你别说，他家给的虾还挺多的，一勺盛完又来一勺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，这勺虾是来喊他们回家的呀。此情此景，我高低得整一句，老板忽悠艺术家，下一句你们啦！现在调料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我先来一勺，酸酸辣辣的，特别好吃，而且口感还挺脆。但是这一碗肯定不过瘾，幸好我带了灵魂小料汁儿，咱再来个潮汕口味的。你们看，滤过油的虾就是不一样，他们宁可跳崖也不愿意待在里面。不过老板好像对他还挺感兴趣的。往那串，串。哎呀妈，这一大勺，这是要吃回本的节奏。连手上的也不放过。It tastes good. Okay. Yeah, one more. 这咋还吃上瘾呢？我也赶紧吃起来吧，不然一会儿全跳出去了。我速过熬夜啊，朋友们，这才是跳跳虾的正确打开方式嘛。但是今天我好像走不了了，老板看上咱的潮汕料汁了，非要带着我去卖跳跳虾。